这边堆乱了一些砧板，有六五十片，也就是大家要体验一下，我们今天当搬运工人哦，继续继续啊，十五层哦，十五层哦，怎么女生搬呢？还抬吗？等一下，可以可以吗？可以吗？要转整齐吗？一定要整齐哦。我像女生第二轮会累了。哇塞，兄弟很认真哎，他们人生到底在干嘛？何梦远，你们要帮忙搬啊，都女生在搬，真的好烂哦。不是，你真的吗？他这个今天最准了。不是啊，你要搬呐。二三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九片而已哦，十，快，接下来就要几个？十一、十四个就叫车来啊！好，第十二片明显已经超过张文琪的身高了，二十层怎么搬呢？哇，这个一定要用梯子，这个有点像小李，小李的感觉。第三层，第小李走开，小李，现在第三层、第四层，对，挤压要对好哦，这个真。不是，你在后面来帮忙了，升高了，帮忙了，十五了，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，点上去啊，十五啊，是十五啊，等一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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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十五了，十五，来了，来了，师傅来了，师傅可以了，吐了，劈了，不要受伤，哦，哦。刚刚用第二层，第二层快。对啊，现在要用第二个十五层。哇，这一组完全信任师傅哦，都没有人在旁边保护我们的砧板。对，倒了再来看。好。哇，厉害哦，厉害哦！那跌到五十怎么跌？要认准，加油，没有死掉。哎，接下来是第二个十五层。依旧是文琪很努力的在搬，在对。好，来，再来，再来。张文琪真是厉害啊！这个节目很硬哦。这个真的有点累哦。所以刚刚为什么叫你们暖身？梯子，梯子哦。加几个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了，第九层哦，第九层哦。啊，熊你还蛮有力的，兄弟。对啊，蛮厉害的呢。哇，大概丝袜都弄过。梯子，梯子的女生其实都蛮厉害。蛮厉害，蛮强的。小心下一层。十一层，十一层，还有四层哦。而且一柱的皮肤非常黑，真的蛮像啊做工的人。还闪，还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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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闪。来呀，缩一缩，缩一下，缩一下。最后闪，最后闪。来，上去。可以。师傅，师傅。哦，速度很快哈，抢时间呢，他抢时间呢。哎，师傅还蛮帅的，这样这样。这个技术很重要了。哦，不要倒，不要倒，小心！哇，有点晃啊！哦，抢快没有用，要怎么叠上去啊？哇！现在怎么叠上去了？展现真正的技术来了！哇！好高啊！积木一样。那问题后面三十层呢？对，怎么办？等下后面有二十哎，有二十个怎么叠啊？十哦，不是十五而已哦。体力慢慢的在下降。来第八层，要换人。第九层，哦，熊你蛮厉害，拖行李跑。第十层，我虽然有点累啊，对对对，第十一层。这个比，对，这比全明星还累了。这个要二十层怎么叠上去啊？熊你真的很厉害，一个人很喘，你看他从头贴到尾。十九。最后一个，最后一层，哇！有一点外对齐，对齐。最后两个没有正，最后两个没有正，有了，有了。现在就要保佑。哇，这个真的好累哦。保佑师傅，好帅哦。哇，甩尾，最后二十层。这个怎么上？最后二十层，脚小心，那个一束脚，脚小心，脚小心，好。对对对。现在我们在摇哎，摇的好激烈，在摇哎，那问题他怎么上去啊？好紧张，这怎么上啊？好像晃了。那怎么上？小心小心。梦远小心哦，他如果砸下来，你有点歪呢，真的有点歪哦，真的有点歪。他还要跌到三十层的上面。重点是怎么上去啊？哎，万一砸下来不得了。现在开始准备要跌上去三十层。屏气凝神，加油！哇，这高度够高吗？这个准备有办法。好紧张哦！哎，小心。
不得了。师傅，好紧张啊！哇塞，好恐怖啊！太紧张了！刚刚那个抽出来这样，真的，就那一半，死了多少？